会宁时间菊园美术馆，它的前身是菊园温室。从它大大的落地窗看出去，我们看到的是美丽的杜乐蒂花园。现在我们由外到内啊，来看一下菊园美术馆的整体环境。这是它的正门，我们可以看到在巴黎每天都有很多的艺术爱好者排队看博物馆看展览，这是巴黎文化生活的很重要一部分。我们待会会换个角度再看一下它的外部。其实呢，这个建筑呢是由建筑师费尔曼·布鲁瓦建于1852年，最开始里面是栽种有杜乐蒂花园里生长的橘树，也曾经作为仓库使用。1921年并入美术学院，再然后根据乔治·克莱芒索的建议，交由克莱德·莫奈用来安置他于1914年开始创作的睡莲组画。那我们下一集呢，就会专门来欣赏莫奈的睡莲组画。会宁时间，法国巴黎。